谋赛就是赢城，体育场馆深刻改变城市格局。最近三年，成都以大运会为契机，新建改造49个场馆，投入180多亿元，是过去67年累计投入的5倍。体育基础设施水平一举跻身全国前列。成都冬季，千年之变，东安湖体育公园、天府奥体公园、凤凰山体育公园，一座座全新的地标拔地而起，运动成都喷薄而出，体育正在重塑成都经济地理。